现在几分啦？7:24。今天超级早的。彤彤刚刚还说了什么？小鸟怎么样？刚刚要去机场吃啊。对啊，因为我们今天超级早的，还在家看了两集的卡通，还特别晚一点出门，要不然本来7:05就好了，就可以出门了。对，7:10吧。7:10就可以出门了。还特别拖延了一下。对啊，今天超级早的，不能太早，太早学校没有人。来，选车了。对啊，反而希望不要太早，太早学校没人了。我们这里就好了。我本来就想说你要不要这一台。对啊，这一台就可以了。我把它调一下也可以。18。怎么了？18。好，18，对。你好久没穿这件外套了。对啊，我穿薄一点的、啊。因为天气没有那么冷了，还是要穿一下外套，都不穿也不行。25分了。好，可以了，我们过去不用。结果半刚好到。对啊。你帮我拿起来，很好啊，谢谢。帮我拿着。谢谢你帮我拿。我不敢太用力的拿它。为什么？怕它坏掉。欸哦、我背后的东西掉了。啊、哦。双白跟双黄片啊，大家早安啦、啊、我们要去上学咯。早安。今天超级超级超级早了，非常非常非常早。你直接从前面走吗？直接从前面吗？前面变红灯了。现在那么早，应该会看到小学的。全部都是小学的。应该没有幼儿园哦。应该有。有啦，我们来看看。那为什么我会看到幼儿园里的那个校车？对啊，也有幼儿园的。那个校车不是要去学校，他是需要载小孩。对，他去每个人家里接。每个社区接。7:30幼儿园就开了。然后刚好7:30也到了。真的很早哎，还在家看了两集卡通，让我想到我小时候也是这样。哇，你看很早，为什么？因为戴口罩的人才排这样子而已。我们每条都看到排到很长。平常都排到这边来了。今天直排轮的老师应该问你一个问题，就是问你。如果把你升级到进阶班，跟进阶班的小朋友一起上，你可不可以？你觉得呢？可以啊。是吗？可是老师有一个规定，就是你要后溜一圈，然后要通过后溜的考试吗？后溜一圈，然后前往前溜20圈。老师上次有跟你们说了，我是因为老师昨天有打电话给爸爸了，爸爸是说爸爸没有问题。他问爸爸 O 不 OK， 我说主要还是要看你自己，还是要请老师问你。如果可以的话，你下礼拜就要变成礼拜二，改成进阶班的。你想当？你想上进阶班吗？没办法，要20圈的往前溜才可以进阶班。今天可能就会让你考试看看了，对不对？测验看看你的能力有没有办法升级到进阶班。然后还要不跌倒。还要不跌倒。彤彤加油！同学，那爸爸今天要不要早一点来看，看你的测验，提早10分钟看好不好？提早10分钟，我们可能还在拖。还在测验吗？可能还在拖。哦，还在拖。欸、可能现在太阳怎么出来好亮？出来一个光。会轮到我们吗？
两分。29分。老师应该是7点半才会出来开门。对，应该老师是要7点半以前就会到，像妈妈那样子，7点半是要站在学校门口迎接小孩。我觉得看这一张签到是我会最早的签到。对啊，哇，这两个小孩这么小自己上学，你看到吗？应该是国小的，可能也是1、2年级的。不过他们是有好朋友，还是姐弟姐妹，两个人一起结伴，然后变成一个比较大的，对，合体的感觉吗？对，合体。我们来看看老师有没有出来了，还没耶，还没耶，我们破纪录了啦！门口一堆家长在等，因为早上那么早，早上是一堆人在等的了，我们破纪录了。现在几分了，好不好？30啊，刚好30。所以老师应该要准备出来了，我们破纪录了。所以老师还没有第三名的，什么？他说你第三名，没有，大家都第一名，因为老师还没来，所以大家都是同样的第一名，并列第一名。所以大家都并列第一名，有3个第一名，对不对？哎，来，你先背书包吧。3个第一名，我们在那边等，我陪你等一下，等到老师来我们再进去。哇，门口这样子至少有个10个左右。我看到老师在准备拿耳温枪了。老师在拿耳温枪了。现在几分？我们做个纪念。现在几分？31。7点31分，我们已经到学校了。今天破纪录的早，有没有？对啊，今天从……啊！哇，大家都这么乖。我陪你过去。哇，同学去排队。哎。还没。还有这个。统统让你的自拍的用具。我等一下也来看不到的东西。好了吧。早安。统统破纪录了啦。对啊，你今天超早的耶。超棒。还看了2集卡通才来。拜拜。统统拜拜，下午见。拜拜。拜拜，老师，拜拜，拜拜。哇塞，今天真的也是一个值得纪念的一天。上小学只要是这个时间啊，保持这样的，如果能保持这样子的时间，这样的步调，就没问题了。好啦。我就记录到这边了，希望大家都健康、平安、快乐，大家拜拜。